其实现在住新北蛮幸福的啦，因为我们的污水处理率已经到72%，目前我们污水已经接到127万户，这个大概全国都没有办法超越的。真的，台北市升格60年，他们现在在接89万户，当然我们人口比较多了，但是他们接60年，但是我们每一年都大概用6万户的速度在，其他县市一年可以接2万户已经是很了不起了，极限，真的。但是我们就是因为我们做到这个环境以后，大家都觉得环境好。现在我的压力，我在议会压力就是在骂我的是说，我这边什么时候要做？那其他县市是你不要做，因为你做就要拆违章。对，那新北刚好相反，抢着新北是别人都做了，他没有做，他里长做不下去了。哎，快点，要开始了啦！现场准备5、4、3、2。新闻百款，你爱听倒一款？艾瑞克印新闻，我来讲，你来听。大家好，我是花俏妹，我是陈志仁，欢迎收看艾瑞克音新闻。你喜欢听的新闻没？敢拢底家。我们今天，花俏妹，你知道我们今天邀请到谁吗？谁？那是我们新北市水利局局长，号称德仁天皇的宋德仁宋局长。局长好，两位主持人好，哇，太高兴了。另外一点，听说你知道，花俏妹，你知道我们不要说全新北市，全台湾最热门的公园人数超过3500万，你知道是哪个公园吗？我有想到一个，是那个吗？是那个吗？我们请局长来帮公布一下。就是我所居住地区的那个，是吗？就是我们那个三重在二重疏洪道的永和盛公园。那依照观光署的统计，到今年1到10月，它的人数已经达到3575万人。哇，很难想象说3000公园是归水利局管的对啊，因为它是在新水区的，新水区，因为我们新北大概就是因为人口密集，那其实我们没有大型公园，所以大概我们在河滨的高兰地会使用的比较频繁，所以我们大概把高兰地建设的很美好。大概是市民最所以这个公园的正式名称到底叫什么？因为我觉得它好多名字。它就叫熊猴森，现在是叫熊猴森。对，然后所以我们在台也就是熊猴森。熊猴森不是大都会吗？那大都会对，它是说好多是大都会熊猴森。其实新北大都会公园是范围比较大，它大概有400多公顷。那它是从二重疏洪道的，就是从重新桥那边一直到出口微风运河这个整个都叫新北大都会公园。那一块水漾公园的那一块就是叫熊和盛乐园。局长听说那边有100多项的油气设施啊？是，对啊，真的就好盛。我们是利用那个堤坡去建设的就是因为我们不能影响黄洪，所以我们大概就是顺着堤坡。我们目前的那个溜滑梯有31种31种。对，那个其他的游具有超过100种，所以爸爸妈妈很喜欢带小孩。你现在如果假日去看那个草皮又漂亮，所以就有很多小帐篷，你就会看到年轻父母带着小孩子，那年轻父母可以在那边看书、休息、吃东西，就把小孩子放生。我想100多种玩一天都没办法玩。真的，我讲一个有趣的，就是因为其实我常去那边，然后那边有去那边约会，我没有，就是我还约会，就是去那边跟那边不是有很多那种就是绳子可以滑下去或是掉下去的那种游乐设施，然后有一次，因为我跟我先生都很喜欢那种东西，然后我们就去排队，然后结果除了我们以外都是小朋友啊，然后我们就边排，然后快到我们之前，就快到我们的时候，我们后面那个小孩子就看了我们一眼，就想说应该是爸爸妈妈，然后他就要超过我们去玩，结果他妈妈就说。让阿姨跟叔叔先玩。那个没有那个年龄限制吗？没有啊，完全没有。但是我们有一些啦，像那个吊篮那一种，他就对，那种有没有？我们是玩那个滑下去的，结果我们还是很好意思的就说谢谢，然后就滑下去。所以真的是老少咸宜，我是要表达这个。对啊。局长，那你说除了那个游戏，听说也有很多的。吃东西那边有很多胖卡，是不是？那这些胖卡是要申请还是怎么样？对，它那个其实旁边就是重新市集其实那边也有很多热食可以吃，很多。假日才有吗？应该下午以后大概
大概都有，应该是说人要有人的地方就有，中午以后都有，那很棒。就在旁边就重新市集。那因为我们高滩地它是河川区嘛，它又不能做建筑使用，对，所以我们大概高滩地一些比较人潮比较多，我们都会招标，就是那个胖卡。就是有一些饮食的，所以你如果要吃东西，就是就近也可以吃。局长，我们那时候有想过说它会变得这么受欢迎吗？就是你们在规划的时候，还是你们就已经觉得说，反正我就把它搞成一个儿童乐园，我就不相信没人来。当初因为其实就是水漾公园就是那一片，它中间有一个水道嘛那个大概是新北大肚公最漂亮的地方。其实它的以前没有建设的时候，那个草皮就非常漂亮。对。那我们就想说，刚好他们高滩处有第一个先做一个，所以觉得那个效果蛮好的。后来市长上任就说，叫我们能不能多做，把它整个补满所以就是大概花了1亿多。可是那个效益真的是惊人啊！没错，而且他每次去感觉到有一些设施又新出来，这样子就觉得一直都觉得很好玩。对然后就是说这个出名以后，其实很多县市长都有来来取经，就对，来取经，想要学习。但是因为像这种高滩地的使用，包括我们的提坡使用，是大概我们新北独有，就是很难。这个不要讲别的县市，包括中永和、新店还是树林那边的议员，每次在议会咨询就说。他们也想要做熊二圣，不过熊二圣要天时地利人和。他们就说没有，他们说局长独厚三重，没有，它就是第一个，它地方非常漂亮；第二个，它虽然在河川区，因为它在苏洪道，所以它除非水位非常高、非常大的洪水，它才会上来，所以它淹的机会比较低。那个就是说它有防洪。第三个就是说它有双结印。对，我真要讲做捷运就可以到了，超厉害。所以说你其他地方要做，我说你这个人根本没有地方停车，没有地方。没错。但是这个也有一个不好，就是停车的问题那每一次议会一直叫我们要再找停车场，所以这个对我们困扰其实很大。停车场越多，那个公园范围就越小，所以应该搭乘什么捷运、搭乘公车去就好。但局长，我很好奇说，因为他是在那个堤外嘛，那如果台风来或雨大的时候，那这些公园设施怎么办？是，真的。对，那个新北市的设施就非常的多那我们大概因为都是在河川区嘛，那我们设置这些不管游具不管设施是不能影响防洪，所以我们大概一个规定就是我在路上警报发布4小时内就要全部撤离。你不要看我熊二圣也是路上警报，我熊二圣那些全部都会撤离。4个小时内就撤完了，对，会撤完，对啊，你想到花小妹，你看你以前跑新闻的时候，就是每次台风天来，看很多电视台女记者就到苏洪路去，然后蹲下来说：“你看水淹到了那个胸口，这样子有没有？”你是说蹲下去以后吗？对啊，我就觉得说，苏洪道不是就给水走的吗？为什么很多人要这样做这种？你看好像淹得很严重，其实根本没有淹水，所以大家很难想象说，现在苏洪道可以做那么多公园。那局长，我们水利局在整个新北市大概类似这样公园有几座现在公园其实都有从新店8里到8里，其实都有大型的，包括周永和。我们现在那个有开发的高滩地就是有河滨公园，大概有1400多公顷。那个自行车道有218公里，自行车道也是可以通到北基桃，所以大家如果要去骑自行车，其实新北的自行车道是全国最安全、舒适、便利，而且风景又是最漂亮的，都是顺着河滨。局长，那大家讲，你很偏心独厚三重就雄厚是，那我新店去哪边玩？我新店有没有类似这样的河滨公园？有啦，就是像那个像永和，其实永和的河滨也用的很多绿宝石公园，对，像新店碧潭那个水漾，其实每个地方都几乎都是公园，只是说他们是希望做一个像熊二圣，这个是没有办法。我刚刚讲熊二圣它有一些环境的因素，有一些人数的因素，有一些交通的因素，那这个其实还有防洪的因素。其实这个不是每一个地方都有办法。不过我觉得还是有一个你们比较会规划的因素，因为像比如说我常去宜兰啊，我觉得宜兰也是有那个条件的。不要这样讲宜兰很多都是局长以前的同事在那边服务。那可能那个还你在讲说带你县长茂盛还不够，跟师傅学的还不够。对，真的就是还是觉得就是没有啦。这个另外一个原因，我觉得宜兰是因为它土地非常的宽广，它市区的地它都用不完。
它不会用到高滩地区。那我们新北市我刚刚讲人口密集，然后房子也是满布，几乎没有什么做公园的空间，所以只能往高端地区发展。可是我觉得，因为刚刚局长有提到说，其实现在很多外县市都来取经，我觉得他们真的要取经，因为就是像我们去外县市的那个和平公园，他们很多就譬如说，他就放一个那种罐头游戏，对的啊，然后不然就是放那个人偶的像，然后整个公园到处都是，然后小孩去以后就觉得那7月的时候这个我要玩什么？7月的时候不是很有晚上还很恐怖，对，所以就是我觉得是他们不了解怎么规划，真的要跟新北市学习。对，就是还是要很用心的。我们现在大概有14个那个儿童游戏场，那我们其实每一个风格完全都不一样，我们绝对不会做重复的，然后会看着世界的潮流，像设计会看国外现在流行的状况，然后现在都是会往那个全龄共融的方式，就是不管老年人、小孩子通通可以玩的。局长压力就很大，因为议员就会比较说，为什么这边有我这个选区会没有？对，所以你会因每个地方的设施或那个环境不一样去变嘛。对，其实新北的小孩子我觉得蛮幸福的，真的很幸福。外县市的小孩子都还要特别过来玩。对，雄二是很多都是从高雄，你有时候去跟那些家长聊天，我们从高雄长我们从台南来的。我朋友也是，他那天就问我说，那个到底要去雄厚上要坐到哪个捷运？他们从高雄来，对。不过讲到新店，刚才讲碧潭雁哦，最近如果华侨美，你有没有发现最近碧潭雁的物种很丰富？真的感觉好像生物变多了，以前好像没有，对不对？对，因为其实以前有。只是说它因为碧潭雁，它把那个一些生态廊道把它阻塞，因为以前新店溪感觉好像水质不怎么样，对不对？不只是新店溪，南仔沟、板桥南仔沟那样说黑龙江，没错。那其实碧潭雁因为之前大家没有去关注它，那因为苏迪勒碧潭雁损坏以后，我们刚好就是有机会去重建，那这个有一个小故事，那时候要重建，中央也不出钱，水利署认为没有防洪功能，对，那个观光署认为说这个是你们自负自己的观光区，所以后来刚好2位监委看到新闻，刚好巡查的时候，我就跟他讲，他说我来帮你，所以我非常谢谢那2位监委，他就立案调查，然后逼中央。用前瞻掏钱，对，中央大概出7成，我们出3成。那碧潭雁改建以后，一个最大一个功能就是那个鱼道。我们就是因为它大概有3-4米高嘛，所以其实很多洄游性的鱼类是上不去。对，那鱼类其实它有习惯会到上游去产卵。对，所以很多其实洄游鱼类就变成一个区域性的鱼类，所以对它生态影响很大。那我们这个大概46年的生态廊道，我们利用新建碧潭雁把它打通，一个132公尺的那个鱼道，那个大概目前我感觉是全世界最好的，因为我们在那边有做水下摄影机，我们有 AI 的那个可以判识鱼的种类跟统计鱼的数量。所以多少鱼经过那个我们都清楚，所以我们就从那边去做生态调，我们就可以知道碧潭现在到底有多少鱼。像我们现在在调查大概有51种的鱼类是洄游的，就是它以前是上不去的，对，现在大概有51种。那大概从前年开始我们施工的时候，我们以前不知道新店溪有那么多的毛蟹。我想以前毛蟹大家的观念是说我要到河边、海边，在海边，对。再比如说巴黎市场博物馆旁边那个淡水河旁边，叫毛蟹、红树林，那是毛蟹不是只有好吃，那不是，那个是陆蟹。那个毛蟹一般以前好像要水质非常好，然后非常深山，像那个对啊，不是都深山。新北市的双溪河，双溪。乌来，要不然就是那个宜兰的南澳溪。可是就是我们施工碧潭雁的时候。有一天还发现说怎么这么多毛蟹，因为我们在施工的时候有一些障碍，对，它可能爬的时候，就是毛蟹我们一般白天看不到，因为它是夜行动物就对，而且它会躲在水里。那我们有一天看到是整个满满的，我们才发现说，因为它爬不完，它晚上爬到白天还爬不完，所以这么多，几万只，哇！所以我们就哇，这个我们就觉得说，在都会区竟然可以看到这么数以万计的毛蟹，这是一个奇观。
后来我们那一次以后，我们大概每年都有办那个寻找血性的活动。血性不是那个倚天屠龙记，金毛狮王吗？对，是毛蟹的性情，所以我们每年大概都跟周边的要寻找血讯，对，我们要带剑吗？我们每一年都在变，都在办，就是跟学校还有一些 NGO 的地方的那个社区大学，对，跟民众办那个寻找，就是我毛蟹现在监控到大概是端午节前一个月，它就会到碧潭。那毛蟹是它到上游产卵以后，再回到那个淡水河的那个海水盐水的交汇口那边产下来，再开始爬。那爬到碧潭大概是半岁，然后再往上成长以后，它就开始降海，所以它在2岁，它再回去产卵，它就结束它的一生。对，所以我们现在大概每年都掌握得很好，就是有趣。所以在那时间我们会办那个活动，寻找血性。那今年更特殊哦，以前都是一波，对，就今年来了3波。哇，他们是说跟那个闰月有关系的，闰月，对，端午节前来一波，端午节时候一波，然后农历7月又来一波，好几万只的，就整个墙上都满满的。哇，那个真的非常非常的惊人哦。啊，还有一个就是有一种叫日本秃头鲨，日本秃头鲨，它那个好像很可爱，俗话叫和尚鱼，和尚鱼，对，那个是敲木鱼的和尚，它是一个非常是啊，非常珍贵的鱼种，那要水质非常非常好的地方才有。像以前那个淡水公司连续发现一只，就哇新闻报的好大。对，可是我们碧潭院那边是满满的日本秃头鲨，哦，真的，所以那生态真的非常好。那算是外来种吗？不是，它是本但是它只是叫日本秃头鲨，但是它是本土哦。对，它在那个东部的那个比较多。就是东部那个河海交汇区，就是在东部的出海口，但是在我们这边就是它哇，数量非常非常多，很难得。听说还有大头鲢呢。对，今年有一天突然发现那个碧潭院下面在我们鱼道入口那一片水域，怎么那么多鲨鱼？鲨鱼，因为那个大头鲢那个鳍都浮在水面。我等一下可以跟你们看影片，那个好像整片鲨鱼，大家都以为鲨鱼。结果是每一只大概60-70公分的大头鲢，这么大只哦。对，那大头鲢其实它在新店溪分布很多，那可能就是因为我的生态廊道打通以后，它就成群结队，全部要往上面跑，就挤在那边，在我的那个我的鱼道那边排队。等一下你如果有兴趣，我来给你看影片。好，那现在我们大概监控，我们有 AI 监控，大概有1500多只，这样就是跑到碧潭上去。那会不会吸引很多钓客去钓鱼啊？对，这样去钓鱼是合法的吗？对，可以钓。我们现在丰溪是我的碧潭堰上游50公尺，下游100公尺是丰溪，就是这一段我是不让你去捕捞的。对，那其实你钓鱼你还是可以钓。因为我怕那个鱼全部要在那个我的鱼道入口排队的时候，你随便用个网一捞，可能就几十条、几百条，对啊，所以我们大概这一段有做那个丰溪护鱼。对，局长，那因为也是鱼道，那这么多的鱼种，那么多生物这样去，不管鱼类或蟹类这样过，那这鱼道会不会太多了以后变成说，它可能有一些的，比如说把它清鱼道或怎么样，让它更顺畅一点？会啊，就是其实我们的鱼道做得很大，我们那个大概2公尺宽，然后我们有5个，就是我是做 S 型的，不是一个垂直132，我是大概有5个转弯，那5个转弯的地方都是有一个水池，对，就是鱼游到那边可以先休息，然后再往上走这样，然后然后我们做这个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功能，就是其实我再往碧潭往上就是碰到那个自来水事业处的清潭堰直潭坝，对，所以现在压力，碧潭堰的鱼都跑到碧潭了，下一关它要上清潭堰上直潭坝，所以自来水事业处受到压力，跟台电在上游的出坑坝，所以他们现在都在请那个曾老师，就清大教授他们在设计鱼道，就是所以说我觉得以后大家一个单位把这些洄游生物的障碍把它排除，我觉得以后我们的生态会越来越好，我可能可以回到那个新店溪上游。那局长，如果就是譬如说我们要去看这些东西的话，它有什么生态馆之类的，就是可以参观吗？对，我们现在没有，因为我们那边有一个观测窗，
哦，有观测有我大概在什么位置啊？就在我那个什么鱼道的中间哈，你去就可以看到。我那边有一个全台湾最大的观测窗，就是透明的玻璃那种强化玻璃，你可以看到鱼，如果有鱼就是这样。那我们也有 AI 的摄影机，AI 摄影机我有那个网址有 QR code， 对，你只要扫 QR code， 你就可以直接看到即时的鱼类的那个状况。那我们现在也有办几场，今年会有办4场，就是跟清华大学那边合作，就在我们那个碧潭店的上面那个要到那个碧潭那个桥下那边，我们也会把那个洄游生物曾老师会把它抓上来，然后用水族箱在那边洄游鱼类，然后让民众去做教育，让民众就是新店溪现在有什么鱼类，然后它是洄游的怎么样，就是我们会抓一些这边的那个给做一些教育，这样。就是感觉也是很有趣，就是也是很亲子景点。如果我要抗议，都讲碧潭，那我住板桥南仔沟，到底自己怎么样？有没有一些生物不一样的，让大家可以去？对，那个看一下，对，南仔沟以前是大概4大黑龙江里面最困难，真的最困难的。台湾黑龙江那个几任市长做了都没有，其实花很多钱。我记得曾经有个议员还拿个那个南仔沟水，然后到议会去，对，李婉仪要叫朱立伦喝，叫他喝，对啊。那个因为南仔沟主要问题就是除了污水以外，我们污水截流花很多精神，那最辛苦就是污水截流，因为我不能，我南水沟其实上面有那个砾间的清水，对，第一个就是说我不能让污水再进来，所以要做截流截流像有同仁，截流就是要在雨水里面去做验，把污水晴天的时候把那个水不要让它流到南仔沟，所以这个就一个很辛苦的动作。还有一个我们做一个比较重大决定，就是那边本来有一个堰，一个2公尺的堰，那个堰是会大安溪的水质不好嘛，对，它是不让大安溪水进来，所以用那个堰来挡。可是挡你用你所有的脏东西就反而流不出去。预计会。后来我上任，我大概就是第一个就把堰拆掉。那拆掉，因为涨潮的水会脏水进来怎么办？我后来就跟抽水官去研究，我就用水门关，我只要涨潮就关水门，然后退潮开水门，涨潮关水门我。装小抽水机把它抽出去，对，所以它水可以源源不绝的流，那整个污染源就大概包括截流什么，大概就成功，再做一些直升，所以南仔沟现在生态非常好，包括乌鱼都有乌鱼，但是乌鱼真的乌鱼也跑到上面，然后就是黑龙江有乌鱼，不很多鱼，不是只有乌鱼，然后那个鸟类现在的物种大概有300多种那今年就是大概4月的时候，那个有一个冬候鸟，那个就2005年呐，对对，4月的时候，花嘴鸭去年，花嘴鸭，那个花嘴鸭是从北方过来，它在对啊，那个很它是冬候鸟，它就在台湾会过冬，那过冬它会在水库还是那个湖泊。一些水质比较好的地方，对。可是今年有11只的花嘴鸭到哇塞！我们观测等于见证了，就是住了，那是很多赏鸟人士就会拿大炮去拍，对，住了两个礼拜，就表示说我的南仔沟的环境现在是非常适合生态去那个。那我要讲我家江子翠啊，我们江子翠，以前那个小时候淡水河反正就是很臭，都要那个。鼻子捂起来走，然后而且讲到江子翠，现在没有了，早就没有了。而且讲到江子翠河边，以前小时候大家只会说，你那边不是就分尸案的吗？有个倒霉的，但是结果现在超级漂亮的，好不好？谁还知道就是那个东西？对，其实现在住新北蛮幸福的啦，因为我们的污水处理率已经到72%，目前我们污水已经接到127万户，这个大概全国都没有办法超越的。真的，台北市升格60年，他们现在在接89万户，当然我们人口比较多了，但是他们接60年，但是我们每一年都大概用6万户的速度在，其他县市一年可以接2万户已经是很了不起了，极限。真的，但是我们就是因为我们做到这个环境以后，大家都觉得环境好。现在我的压力，我在议会压力就是在骂我的是说我这边什么时候要做。那其他县市是你不要做，因为你做就要拆违章。对，那新北刚好相反，抢着新北是别人都做了，他没有做，他里长做不下去了。没错。局长，那我好奇说，在接污水管的时候，有没有遇到一些比较陈康或比较特殊的例子？是大概有怎么样的因素比较多？有了，现在污水能接的我们大概都接。那污水现在
有问题的，大概就是第一个土地的问题，因为我们单侧要75公分嘛，那你如果你的地不够，你可能要跟人家租地还是什么，这个你只要有办法提供75公分的空间出来，我们就可以做。第二个就是外面可能有一些管障，比如說你的后巷要接出去的沿路，搞不好有一些高压电还是台电、电信、电力那种管是没办法牵的，像这种可能也有问题。那你如果你是合法建筑，你的空间不够，我们现在其实也可以走室内，就是说你愿意提供你室内空间给我穿管，然后以后我如果要维护，你愿意让我进去，那也可以做。就是说你没有你的土地都是合法的，你的建物都合法，你没有办法提供75公分，我也可以走室内。那这个我们会慢慢去排除了。我觉得这个慢慢应该都会慢慢解决。不过有些大楼说，我想说，污水处理的东西设施，大楼应该没问题。可是有些大楼好像会觉得说，好像在施工上有一些困难。现在大楼因为大楼以前他们自己都是化粪池嘛，对，那你大概都是抽水肥嘛，那因为大楼你如果你的化粪池，你不是在你的管线如果有办法改在是在一楼的话，地面，那你就可以直接可以重力。我外面会有那个人孔污水人孔，你只要把管改到那边，你就可以直接接。但是有一些就是他没办法，他那个一定要在地下室。那你地下室的话，他当然没办法重力啊，所以你只能自己要去改管，就改完管用抽水机把它抽到我的人孔，就是会插这个，可能要花一点钱啦。但是问题现在的大楼大概也都很愿意做，对，大概这方面状况也没有很多了。对，不过有时候我们常听到一些不太好的马路小说，你要做污水下水道，你要先给我一笔钱，我可以帮你先做，有类似这样，现在没有嘛？新北市不会这样嘛？不会，我们这个如果说是哪个县市这样？如果大家有这样的风声就是有问题的。市民朋友如果有听到这个，可以马上跟我们这边检举啊。我们这厂商我们已经强烈要求厂商。除了因为接污水是免费的，对，那你绝对不能去跟民众再收任何费用。如果有听到这个，还是说你要做改管费用什么样的费用？对，就这个马上跟我们讲，我们一个案我们会花50万，50万，对，因为最近板桥有一点有个状况出来嘛，你应该知道，那是怎样？就是我们还没去接以前，那因为他的化粪池可能比较里面，对，那住户想要。不愿意我们去动他的东西，他就自己要找人家先去改管，结果他改的管是我们没有办法接的，对，然后他没有接以后，那个厂商就跟他讲说，我们没办法接，然后他就说，要不然你帮我找人，找水电来帮我做，那这个厂商就是可能说我找到朋友帮他做，就是因为这样，结果就被他说一按要做几万块，他就觉得嫌贵，然后就开始吵，所以我们现在要求厂商说，你绝对不能那个，如果你室内，我没办法在外面，我们尽量在外面接啦，我没办法接，你要让我进去开挖，都不用收费，但是你不要改完以后不能处理的，然后你要叫民众付钱，然后又叫人家收你又收人家钱，像这个厂商我们也是开发100万，就是因为这个厂商因为我们已经有规定，你绝对不能去跟民众收取任何的费用，而且不能去接民众的工作，你就是做货项，就是完全免费的这样。不然民众会误会说，为什么是我是应该先给一点钱比较快？对，是要花多少钱这样？对，这个还是要跟民众讲说，真的都不要花钱，你只要你的空间出来那就做就是我们的问题。那如果你化粪池是在边边，我直接从外面钻进去就可以。那你如果化粪池是很里面的，那你可能要让我进去从里面明挖把那个管子接出来这样。所以局长，所以说任何的污水的进入，如果有问题可以直接问里长嘛，里长会跟局端这边来互相沟通。如果民众那个，我是觉得直接问我们，先打电话给水利局。而且我们如果有阻塞，我们有一个24小时的专线，就是那个污水疏通的专线，所以你只要有阻塞，你只要打，我们厂商都会马上出。厂商都会。对，你也可以打到那个污水，我的状况也可以跟那个污水专线讲，那他会跟我们反映。刚才讲到污水阻塞，现在是不是那个到底污水阻塞的最多的收到的案件是什么原因？
这个主要就是不该丢的东西就对，不该丢是什么？是什么？这其实很多啦，像那个一些那种油脂，做生意的这个是一个很大的油脂是没有办法那个。所以油脂到底要怎么处理才不会去让那个污水像我们塞住做生意的都规定都要装那个油脂节流器。对，它那个环保局其实是有要求，但是有些摊贩什么，他还是贪小便宜啊，偷排，要不然就是那种毛发啦、棉絮，对，毛发很多，这些东西啊，就有些东西就是可能就是不应该进下水道的东西，然后进到。可是是不是现在民众已经有比较好的，就概念上比较没有像以前，就是只一天到晚塞一大堆。像以前他们还讲奇怪很多那个什么卫生棉，卫生棉也丢进去。对呀，他也给他丢到里面去，我就觉得很离谱。那这个如果发现可以开罚吗？也没办法开罚，因为不知道是谁丢的。对啊，你不知道谁丢。这个不会啦，这个我们不会开罚啦。我们的任务还是让他能够劝导，然后赶快通。如果有问题，赶快把它处理掉，这样。讲到这个阻塞，我们想，除了下水道，讲的是现在极端气候说下雨，有时候会突然暴雨来，排水不及，对。那所以听说我们现在我们水利局都很智慧化，很多民众如果知道有没有积淹水，其实可以看哪个系统就可以有一个智慧防汛平台嘛。是因为新北其实非常大然后它都市跟乡村的差距很大，其实新北的挑战是很大。真的。对，然后就是所以我们以前其实下大雨都是淹水的通报同仁去看，对，可是看也看不出什么，就淹在那里你没办法找问题。后来我们自己我觉得不行，我们后来就是跟交大合作，我去发展一个叫智慧防汛平台，所以我们现在大概把新北的所有的水情资讯都收集在我的手机里面，我的手机只要有任何一个警讯，包括你下水道水位有上来，还是你路面有淹水感测，我的影像辨识有辨识到，它马上会警示给我同仁可以马上处理，同仁就不用到处跑，哪里有问题我去处理哪里，然后跟公所配合，我们现在公所只要有积水的资讯会传到公所的群组，公所就可以就近马上处理。所以我们现在其实，在防汛上，当然新北现在已经几乎没有什么积淹水的问题，除非非常大，超过它的负荷，那大概小积一下，可是雨只要稍微小一点，它马上就会马上就排掉了，马上退光，所以大概没有淹水的问题。但是就是想要看的时候就可以。那局长，这个是一个 app 还是一个网站？这是我们在内部的，因为那个民众看这个没有意义啊。我是看这个去运作，让大家不要发生积淹水。局长，我再问最后一个问题，我们很担心说最近极端气候，大家想到苏澳之前淹水淹到整个一半，那我们新北市这边会不会有什么预防，或者对？会不会预防说类似这样的东西，或者说你只要淹那个急降雨的话，有时候就是真的排泄不起就没办法。对，其实我们自己下水道，因为现在布满管线很难做，抽水站要改建也困难，所以我们大概自己用发展方式就是说我用抽水站的预抽，以前抽水站箱涵8分满才抽水，我现在只要有预报下午超过40毫米51%，我马上抽水，1点就开始抽，我就把它当自溶池在用。包括我们的学校有9个学校是有做自溶池，就是这个地方没办法改善，我用流到学校自溶池，把那个尖峰的量先存置，让它不要淹水。那还有就是我们最终有一个法令叫透水保水条例，每一个建案80毫米零出流，你在申请建案就要经过我审查，你不管在你的阀机，在你的法定工地，你就是要把你这里的量你要自己先吃掉，等这个雨小了，你才可以排到下水道。所以这个大概这几个加起来，大概我们可以有300万吨的自溶池的空间出来，因为新北没有地方做自溶池，因为都是密密麻麻的建筑物。对，没错。我都很羡慕中南部了，像高雄有490万的自溶池，对啊，我们真的很难，所以我们就是用法令，用我的抽水站操作技术。用学校的透保水去做但是我们也做到300万吨。我印象中，其实那时候我不知道局长有印象说，几年前的时候，我们新北市政府所在地中山路跟汉神路，那时候有一次雨下很大，淹水淹到大概膝盖，对，那后来是发生什么原因呢？对，那个主要就是中山路的连接管被一些施工单位啦，主要管线单位，包括电信、电力、瓦斯，施工的时候就把它挖断。把它挖断。那我刚刚讲说，我们挖断不会痛。我们都不知道，我不像电力挖断停电就知道水那个自来水挖断停水，那瓦斯挖断漏气，可是我们挖断不会痛，所以只有淹水的时候我们才知道。后来我们去开挖，
大概10支的连接管，连接管就是从侧锅连接到下水道，对，全部都被挖断，要不然就被阻塞。后来我们就把它疏通以后，就从那一次以后到现在都没有发生任何。真的，现在这几年真的都蛮好的。对啊，咻，时间过得很快。我们节目即将结束，那也很开心哦。今天邀请到我们水利局局长宋局长帮我分享一些，不管是水利设施或者和平公园的设施，都是民众很想知道的。对，所以不愧说难怪局长可以获得大鱼奖的肯定啊。对，所以喜欢我们艾瑞克硬新闻的观众朋友，如果喜欢我们记得分享、按赞、开启小铃铛以及订阅，然后我们下次再有机会再请宋局长帮我们分享。谢谢局长，好，谢谢2位主持人，拜拜。